We have real bodies. The boys are coming. Nice stick. I hope you like busted heads. I like busting Autobot headmasters better. I live only to destroy our mutual enemies. I think the name Aimless suits you better. 大家好，欢迎再次来到我的玩具世界。那今天呢，为大家带来的就是霸天虎的目标战士中的最后一位霸天虎的目标战士动画中的这个霸天虎的目标战士。那在漫画中还有其他的这个目标战士的这个角色瘟疫什么的，那我这边就不再介绍了那今天呢，我要就是说做这一期的话呢，也是要更正自己的一些错误因为之前呢，我一直呢都是管这个人物叫吊索叫吊索。实际上来说，我也是问过一些变形金刚的一些资深的这些大神这些大佬们告诉我，他的名字叫火炭因为他的英文中就已经有了Misfire所以说他应该叫火炭。那么我上一期那个双头飞机应该叫吊索那今天的这个也衷心的感谢所以被我指点过错误的这些朋友们非常感谢你们指导我这个错误那我教了这么多年就今天也终于被他这个更正了他现在叫火炭火炭。那这个呢，这也是我这三个这个狂派的目标战士里面唯一一个是有带这个包装的但是它有缺东西能看到这个我缺这个目标小人这个目标小人是我购买的时候这个小人是没有了我这个也是购在这个日本的曼德拉 K 去买到的这个小人告诉我是没有。如果这个小人有的话，这个目标战士有的话，那么它的价格要更买上翻倍了所以当时我也是买的算是比较早所以因为我也看到这个闲鱼上是有这个这种翻模的这个小人，但是我呢个人还是可能喜欢原版的东西一点，所以呢还是想以后有机会的话呢还是买到这个正版的小人，我放到这个里面这也是一个唯一遗憾的虽然他我个人认为他的这个目标战士可能是三个里面最丑的一个，但是也得有对吧？好，那我们先来看他的这个包装它其实再看其实这个包装的时候呢，其实火炭的这个人物大体的来讲的话呢，我做一个也简单的一个介绍他也是在一个对于他也是主要活跃于这个头领战士系列那么呢，它主要出现的剧集呢，就是在先锋战士还有危机马斯塔剑里面马斯塔剑里面出现的。那么同样呢，它也是在2011年火炭听命于这个萨克巨人率领这个霸天虎先锋战士的三人组吊索班机参与这个地球作战因这个爆炸意外的与马斯塔星的这个卫星战士进行一个融合变成了这个先锋战士。这个马斯马星的这个卫星战士它正好是6个人六个小目标战士分成了这个3个给了这个狂派，3个飞去了博派。那么呢这个现在我才知道，因为他好像应该算是队长那么呢火炭呢这就是以这个阴险冷酷为非常著名的也就是并且他在战争中呢也喜欢去进行一些偷袭包括对这个同僚还会进行一些侮辱我记得他应该是有语言上侮辱过这个人狼还有这个猿猴好像是骂他们太丑了长得完了呢他们的死对头就是3人组的汽车人的3人组这个同下一期我也会有再介绍那么呢在这个日版的动画中呢也就是在南极决战中这个他们被战败了。那么火炭呢带着这个吊索还有扳机逃到了这个宇宙，
而这个美版中设定的话呢，是基本上是，等离子啊能量房的这个等离子能量啊这个计划失败啊，撤出啊逃出了赛博坦啊。那基本上这个角色来说呢，在头领战士系列呢，也算是怎么说呢，就是也不算特别重要的一个角色啊，但是他的玩具却是最贵的啊。那么剩下来说的话呢，也就没有什么。他其实，他最大的一个毛病啊，他就是主要他的死对头啊，就是这个先锋战士的布兰卡啊，基本上跟布兰卡打成一个平手啊，所以基本上是这个两个人都是就像声波和录音机那样的关系。那这个玩具呢，同样呢，在叉社也推出了它的一个玩具啊，但是一直没有购买啊，看看以后有机会。据说变形好像很难啊，其实我不是特别喜欢片变形啊，所以对于老版我还是有一定的执念的啊。好，那我们现在说回来，我们来看这款玩具啊，我们现在看它的外包，我们通过它的外包来看啊，它的外包啊，这边的话呢，就是这个火炭的这个造型啊，机器人造型啊，这个通过这个玻璃窗啊，有它的载具啊，也就在这个呈现在这个里面。这个地方因为抱歉啊，没有这个它的目标战士啊，所以这个地方大家就脑补一下啊，里面有这么一个小人啊，在那放着。那么呢，日版的变形金刚呢，我觉得它的包装也有点意思啊，其实它的盒子不小啊，咱们看它的盒子其实还是不小的啊，但是它这个上面这个舌头啊，这个背板啊比较小气啊，我觉得。好小啊，这么一个背板，你高一点还显得大气一点啊，就好像我后面的这个隐者战士啊，隐者战士里的钢鞭啊，你可以看这连舌头都没有，但是它是那种啊翻盖似的，让你看到里面啊。其实小日本在做东西的时候，这个上面老是做这么小，我觉得有点遗憾啊。那上面的话呢，就是它的一些简单的变形的步骤啊，也是变形也是非常简单啊。它其实和动画中的造型还是有很大出入的啊，我个人觉得很大出入啊，和这个动画中样子不一样啊，设计师的想法也不知道他怎么想的啊。这两边呢是它的这个机器人的形象和这个载具形象，还包括它的这个载具啊。你看后面啊。后面就是它的一些战斗力啊，这些战斗力，我们就不在这里讲了啊。这个后面也是它作为经典的一个插画啊，也是头领战士里面很喜欢的，也是我本人很喜欢的一个插画图啊，在这个后面。好，现在我把这个玩具打开啊，大家看看里面啊，其实这个也就是一个包装了啊，它里面东西都没有了。但是有一说一啊，在购买的时候，我也是因为它这个日本人这个保存的这个包装啊，保存的特别好啊，一说一啊，日本人这方面还是做的很好的但是呢，它就没有老 G1的这个老 G1 后面会有一个洞啊，伸进去把玩具拿出来啊，这个就是后面是它一个编号啊 D89啊，和这个上面的这个是一样的 D89。好，那我们把玩具从这个里面拿出来。好，我们现在把这个放在一边。好，这个玩具呢，时间真的是很长了，很久了，所以呢，能看到它的这个贴纸的磨损比较严重能看到这个磨损都已经磨损的比较严重了以后因为这一款它妈卖的太贵了，不管是 G1 还是这个 LG 都是很贵的。所以，以后有能力了再去买一个吧。好，它来说的话呢，这个就要我觉得比这个板机要好一点的地方，在于它的这个玻璃虽然不能打开驾驶室不能打开，但是能够看到啊，它这个里面是有这个驾驶舱的刻画，有一个驾驶舱刻画，虽然不是很明显啊，但是这个有一个简单的刻画。那么呢，两边呢是一个，我也是这款玩具，就是在 LG 里卖的好，也是因为它这两个机头好看我觉得这个是我觉得特别好的地方。热感的话呢就在这边但是热感好像已经失效了基本上已经这样了基本上失效了，还是能有，但是
不是很明显了两边，但是我最喜欢就是这两边的这两个出来的地方是很漂亮，也是一部 Cybertron 的未来战机啊。它的缺的东西呢，可以从后面看啊。我缺了一个后面的一个喷射的啊，它的一个炮，就是它尾部缺了一个啊，这也是当时买的时候也是告诉我这个地方的一个缺失啊，很遗憾啊，所以以后还得咱们有机会再换一个猪皮，再买一个猪皮。那这个下面的话呢，我们来看下面啊，下面的话呢，基本上能够看到啊，暴露无遗了，基本上这个人形就已经很明显这个样子了。它是有两个小轮子啊，它这样的后面的轮子啊，这样的，它没有前面那种起落架，它是靠这两个的啊，这样滑动的啊，倒是也是挺丝滑的啊。未来的战机的话呢，也是这两侧啊，我觉得这也是让我觉得比较帅的地方啊，两侧的这个翅膀，它不是这种像这样的翅膀，它是一个这样的感觉，我觉得这也是一个飞机。为什么很多人喜欢啊？这个角色设定很阴险，但是飞机很帅气啊。好，那我们先对它进行一个变形，它的变形同样也是非常简单啊。G1嘛，变形都简单。好，那首先第一步啊，我们把这个腿，把腿掰下来啊，腿正好是这个窟窿啊，把这个喷射口盖住啊，它也是一样盖住啊，腿打直啊，两个就把这个脚板啊打直，腿就已经变好了啊，非常容易。下一个的话呢，就是把这个往后搬，还是比较紧一点啊，还是比较紧。来看一下啊，好，我们轻轻往下搬啊，这个还好啊，我这个没有断啊，这个很多地方就像那个扳机似的，两边已经断掉了，这个还好没断，我觉得这个还是我比较能接受的。好，是这样，它的脸部就已经露出来了啊。下一步啊，两边的胳膊往后打，这两个拳头啊藏在了下面啊，但是这也是暴露出了 G1的一个问题，这个火炭的一个比较严重的一个问题啊。把它先翻出来，好。当然，可能也是碍于当时那个时候的设计啊，这两个地方的空洞是很大的啊，是很大的。你能看到啊，这两个直接就空的在这边，就告诉你手这样翻进去啊。但是1987年那个时候的玩具，可能也就只能是这样了啊。好，那么呢，两边的肩膀啊，两边的肩膀也就是这样。还有一点的话呢，缺失的话呢，还有缺失的它右边的这一个犄角啊，就是断掉了一个犄角啊。我发现好多的火炭这边都断一个啊，好多都断了啊。我这个也是买的时候断掉了。整体上来说，这个脸啊也是很帅，但是其实在他脸上我没有看到有阴险狡诈的那个样子，我真的没有看出来。一张挺帅气的脸啊，所以说基本上跟动画的造型还是有挺大出入的。动画的造型是它这个机翼的后面这两个长长的这个角应该是背在这里，就从后面看是有两个角在后面的啊，这点叉社就做到了啊，但是叉社现在卖的太贵啊，一个第三方卖600多块钱，我觉得不值啊，等以后这个对半的时候我再考虑吧，因为我还是比较喜欢还原动画的这种，但是 G1 的嘛，对吗 ？G1 的也就是还童年债嘛，所以就这样吧。唯一它有遗憾的就是它没有这个目标战士啊。这目标战士以后呢，有机会碰到合适的时候配一个，或者呢以后有合适的时候呢。配一个全配的就是这个我就洗掉了，就把它洗掉了。好，
基本上我们来看一下啊，人体的话呢，整体的这个身高呢和这个班级差不多高。那么呢，后面的话呢，只是有这么大的一个背包在后面，因为要背着一个大的这个机头啊在后面。其他来说，因为它这点设计的还可以，因为它后面的机头很大，所以说它这个腿啊很粗，大粗腿啊，所以足够来讲能够经得住后面这个机头。两边的话，除了我觉得有一点我觉得有些失望的是两边这个地方有点空，没有办法。至于他可能当时不知道怎么去隐藏，那这只能是现在的这个肯定玩具做的是非常非常好的，知道给你盖上啊。但是那个时候就已经孩之宝就已经学会了偷胶了啊，达卡拉也是偷胶了。但是其实除了这两点啊，除了这个手臂这两块地方，其实你看不到其他偷胶的地方。你看那个时候很良心啊，那个时候的官方玩具非常非常良心，就是几乎就是首先摸起来的手感、质感，包括你看这么多年，这腿也是还可以。现在的这个变形金刚就是这儿是空洞，那儿是空洞啊，或者怎么样啊，这儿偷胶那儿偷胶的啊。它的可动性来说的话呢，因为它的这个轴在这边啊，所以它只能是抬手抬到这儿，因为碍于后面那个肩膀它会有一个阻挡，所以它只能是这样到这边。腿的话呢可以这样就这样改成一个下跪的这个姿势啊，这是最多了啊。你们看一个齿轮关节，到现在这么多年了，齿轮关节还是很好，很不错的。好，那今天我的视频就做到这边啊，我们的火炭，今天火炭就是分享到这边啊。那下一期我会为大家带来哪一款老玩具，或者哪一款其他的一些物品啊，肯定是老的啊。那希望关注的朋友继续关注我啊，那到下一期你才会知道答案。好，那现在春节也过了啊，大家现在这个春节过得好不好啊？是不是又长胖了2-3斤啊？反正是我长胖了啊，我又长胖了2-3斤，所以看来只能是等春之后再努力减肥了。好，我觉得火炭你也要减肥了啊，你也太胖了看看我们最新出的 SS86 的大货车。那个身材比例啊，是吧？瘦成那样啊，肯定是，对吧？他这个看那身材啊，瘦成那个样子啊，所以你看看你这边也是，我觉得也很敦实了啊。你这个春天也该减肥了。好，那今天我的视频就做到这边啊。还有哪些小伙伴们啊，这个朋友们还想看我其他哪些这个变形金刚的或者是其他玩具的这个视频，那可以私信给我或者给我留言都可以啊，我看到就一定会回复大家啊。那也很感谢来收看我视频的这些朋友们啊。好，那我今天的视频就做到这边，那我们在下一期视频中再见，拜拜。